啊，回来了。项链的事怎么样了？解决了。那你怎么还这副德行啊？香香把我骂了一顿，他说只要一见到面，我就坏事儿。他好像很讨厌我的样子。项链不是你丢的，他凭什么骂你啊？可能他就是真的很讨厌我吧，所以想要尽快摆脱我。摆脱就摆脱嘛，这不就是个暗恋对象吗？有什么稀奇的？胖子，拿出你的勇气来，从今天开始别再搭理他了，看他能怎么着。就是他就是仗着我太喜欢他。胖子，其实我早就想告诉你了，这销量根本就不值得你喜欢。你想想过去这20年，我是怎么辛辛苦苦看你长大的。那就算现在你要喜欢一个人，不管怎么说，他要比我更强吗？我怎么能随随便便把你交给销量呢？你不是一直都很支持我去追销量的吗？你今天怎么忽然就……那是因为销量他不珍惜你。你自己好好想想，从你认识销量到现在，你吃了多少苦，你流了多少泪。你这样吧，我给你打个比方啊，你看那罗密欧和朱丽叶，是不是？他们吃了多少苦，流了多少泪，可是结果呢？结果怎么样？结果他们就变成蝴蝶双宿双飞了。不是，那是梁山伯和祝英台。我说的是罗密欧和朱丽叶，罗密欧和朱丽叶他们后来是喝毒药喝死了，他们不是。行啊，我知道了。你说这么多，不管是梁祝还是罗密欧跟朱丽叶，你就是想要告诉我，千万不要轻言放弃呗。等会儿啊，那个，你看啊，这杯水呢就代表清澈的你，而这个呢代表销量。你觉得水和油能相容吗？来，看着啊，你自己看看。我知道你就是怕我受伤，你不愧是我最好的朋友，所以有的时候呢，我觉得友情其实比爱情更重要。在我心里，你就是我生命中最重要的空气。哼。又是因为什么绯闻，大半夜把人叫过来了？明儿就发了，自己看过。快跟我说说这人是谁？为什么没有提前跟我报备啊？为什么要跟他在一起？这人是我偶然遇见的，就给我当司机的那个，就上次找项链的事儿。那你就公关一下啊！这种小事你还烦我？哎呦喂！我早就跟你说过，让你收收性子。你这样下去，你会吃亏的。你可别忘了你第一次是怎么爬起来的。难道你还想回去啊？啊？还想被打成原形啊？等着吧。等着吧。拍的还蛮好看的。小心，慢点。我今天特别开心，肖总能请咱们吃大餐。我谢谢你，项链找到了。回头了，思文姐，你家住哪儿啊？我让司机送你回去。青浦路平房区。好，接上车。师傅，我不坐出租车，地铁，我坐地铁。没事，对，这就是地铁。来，先进去。拜拜，小心点啊。师傅，青浦路平房区，谢谢你啊。肖总，非常感谢您今天请我们大家吃饭。别客气，谢谢。那我们先走了。谢谢总，下次拜拜。肖总，高云说要过来跟您谈一谈。现在已经在来的路上了，马上就到。肖总，很巧，我也准备约你了。我也正好有事情要跟你说。我想要公母关系。
也许是我们唯一默契的地方了吧。我公司要在2周内开始宣传，我希望绯闻能同时发布，你尽快做好准备。啊，我比你还着急，我想要明天就公布关系。出什么事了吗？当然是需要利用的事情了。明白了，我会让齐宇安排好后续工作，就按你说的办。但是根据我的经验，想要认定情侣关系，就必须得让狗仔拍到我们一起走出酒店房间的照片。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其实你也应该去当演员的。据特斯拉公司传来的最新消息，肖亮和高文将于今晚的记者招待会上正式公布两人的恋人关系，可见两人的恋爱绯闻基本属实。胖子不会做什么傻事吧？你好，我是米朵，现在不方便接听您的电话，请留言。说谎的都是骗子，相信的全是傻子。为什么那么多人还是要把自己变成疯子？感谢各位媒体朋友来到 TEZERO 记者招待会。今天我跟高文要正式向大家宣布一个消息，我们恋爱了，很感谢各位给予我们的关心和祝福。希望大家以后也能一如既往的支持高文，并且支持我跟高文的恋情。我跟高文是因为钻石结缘，也希望我们能够拥有一份钻石般的爱情，永恒纯粹。恋爱快乐！只有你提笔爱的彻底。失陪。可以请你跳支舞吗？美得令你还不爱我，美得令你还不想我，哪怕一天，只有一点，能让你想到我，就会有开心的一些。多么多么简单的一句话，怎么
你怎么会在这里？我当然是来祝福你们的。可你的眼神不像祝福，我一直觉得很奇怪，为什么你总是出现在我面前？你不是已经猜到原因了吗？我不喜欢猜，我想让你亲口告诉我。因为我喜欢你啊。你也觉得我很自不量力是不是？我们明明不是一个世界的人，可我每次还在不断的努力想要靠近你，让你可以注意到我。但是你放心，这次我已经彻底死心了，我以后不会再来打扰你了。祝你幸福，小亮。大家安静一下，下面是游戏环节了啊！全场熄灯5秒，让黑暗帮你选择命运的伙伴。来，大家跟我一起倒数啊！5、4、3、2、1。有太多秘密，还没机会说明。隐隐在怀中疼痛的绝对，走吧，我带你回家。有太多不真实、不理智的甜蜜。我只想爱着你，我只想赖着你，我不想听到你说非要离开的原因。我只想爱着你，我只想赖着你。我决定，每一次让人心碎的，除了爱还有什么呢？谁能够说得清楚的不值得？胖子。说句话。我累了。那就回家。你背我。来。我会变成童话里你爱的那个天使。